趟的话还好，上趟的话玉闸不是特别的堵闸，然后放的是通闸，所以有点快。这趟的话，如果我们开到合肥区的话，就会比较慢了，因为玉闸的话上行只有400多条，大概要等个同时间，估计就不行，过不了闸。所以的话，我们现在的就是说趟数的话会越来越少，然后速度的话会越来越慢。一个月能干1趟活就算很好了。昨天晚上一夜都没睡，你看。昨天晚上我们在望江大桥，然后下面抛的锚。昨天晚上的风特别大，真的特别大，大概都有7、8级风。然后我们扣在的话都给船风吹得晃悠晃悠的。然后昨天晚上下锚的话，我让师傅下的有点开，航道的话不是特别远。其实下锚的时候也还好啦。就是后来的话，风吹的，它会随着我们一条船单弯嘛，所以我们的船会随着风向，然后变化。所以的话，离航道的话有点近。昨天晚上一夜没睡，隔半个小时就起来看一下，然后我们早上的话也是2点多开的船，今天到达小姑山了。看一下哈，今天的天气哦。一切不会重现，失落的时候。各位粉丝说，你们湾船的话需要钱吗？我们在高速收费站的话，停车的话是要收费的。你们就是说湾船的话要收费吗？我们湾船是不收费的。但是有的时候我们如果靠在别人码头旁边啊，或者是在别人码头上面靠着的话，那是要收费的。包括我们有的时候装货呀，都是要收码头费的。像我们在武穴那个富池码头装货的话，是要交码头费的。像我们这个船装个3900多吨的话，上一趟付了码头费，还付了500块钱嘞。码头费的话，好像是按多少钱1吨收费的吧。然后船越小的话，收费的话会越少；船大一点的话，收费的话就会多一点。像我们这趟的话要减载。收费的话应该会稍微少一点，要比上趟应该少一点吧。看一下风景，可以看见吗？我有的粉丝就是这边的小姑山。你们看一下，这个的话是我们的高频线屹立在了楼上面的。然后昨天晚上由于风太大了，把我的高频线都吹倒掉了，砸坏了。你看，因为我到峪口的话还要买高频线。好像都坏了，因为我家有2个高频嘛，所以这个线坏了的话，那个线好像那边的线的话还能用。昨天晚上风还是真的挺大的。看一下，我们上次到小姑山的话是下午，今天到达小姑山的话是早上。看，天色好漂亮，看这边的风景好漂亮。我们站在江面上看日出。当然也能看到日落，你看。对面是捧狼矶，这边是小姑山。听说有好多传说哟。看一下，上次的话没有这么近的拍，天色还是比较好的。拜拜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记得点击关注，点个小心心。我要回去的话，补个回笼觉。拜拜。